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南安国小停课不停学5年级的资讯课程教学影片。那5年级我们现在是在学习 PowerPoint，这礼拜的进度啊，是把这个声音档案还有影片档案，把它放到我们的 PowerPoint 这个作品里面。那这些书本呢，老师也会一并的放在我们的 Google Classroom 这里有一些书本的截取图片，各位可以下载下来看。那我们在做这礼拜的作业之前呢，必须先下载一个声音档案 boss.mp3 就是这个，还有这个什么10708118这个 MPEG-4这个影片档案在这里。好，那下载没有那么简单你一定要先学会怎么下载这些素材。那下载的方法，你只要点一下这个音讯这个不用理它，我们没有要播放这个音讯。你先点完它以后，这里右手边有一个点点点，更多动作让它在新视窗中开启。好，这个时候它就会出现这个下载符号了请你这个时候按下载。那为了怕同学忘记自己下载到什么地方，我们就统一把它丢到桌面上先把它存在桌面，因为你等一下马上就要用到了。好，下载完了，这一个云端硬碟就可以先把它关掉。好，那我们南安国小5年丙班的这个页面可以把它回上一页，就是关闭这个页面。好，音讯下载完了，再来就是影片同样的步骤，把它按一下。好，这个时候按一下就已经有下载这个图案了，那我们就直接点。点了以后一样先存桌面了存档。你等这个圈圈跑完，就代表它已经下载完，就可以把这个分页把它关掉。好，有了这2个素材，我们就可以来完成这礼拜的作业了。好，我们这礼拜的作业就是长这个样子，不是长这个样子，是你要先打开你家里的 PowerPoint 一般 PowerPoint 大部分就是红色的小图案你可以去找一下这个英文字母 PowerPoint。那有些同学家里是直接桌面就可以找到，那有些同学家里你可能要透过这个开始，然后一个资料夹一个资料夹，慢慢的滑下去找总之就是类似这个图案。那我们2个素材，一个声音档一个影片档都存放在这边。好，那我们就把 PowerPoint 给打开开了以后，我们找一个最简单的空白简报。我们这一页先练习插入声音档。那插入声音档呢，方法就是在这一个分页插入，那找到我们的音讯音讯你就选我个人电脑上的音讯，就是你刚才存在桌面上的那一个档案。好，我们就马上跑出来 boss.mp3 点一下，然后按插入。好，我们来试播放一下，有声音，很好。好，这个我们的投影片在播放的时候是按这个投影片放映，我们先播放看看。好，这一页就是有一个声音档案，那目前没有声音，如果你要听到声音，你就必须按这个喇叭，把它暂停有声音，这是第一种方式。那我们先把投影片播放给先退出，按 ESC 退出这个音讯的样式，刚才有一个按钮的就是无样式。那如果你选择在背景播放的话，我们来试试看，会跟刚才有什么不一样的差别呢？再投影来，它的按钮不见了，那它就是变成背景音乐。
你这一页播放的时候，它就自动声音也出来了。这个就是我们插入声音的方法。再来，我们新增一个第二页。新增第二页，那我们这一页就插入影片档了。好，插入，找到视讯，视讯就是影片的意思。那有两种，一个线上的，一个是我个人电脑上的。那因为老师已经先让你下载了一个影片嘛，所以你就选我个人电脑上的视讯。一样是在桌面，从桌面找，就这个10708118。这个107学年度的学生做的档案呢，好，你就把它点一下，插入。这个大小你可以自己决定。它这个内容主要是孙悟空跟弗利莎在打架，你可以试播看看。果然真的会动哈。好，那确认声音跟影片都插进去了，我们就从头来播放一次。按播放。看一下，进到第二页，这个影片也是要播放。孙悟空跟弗利莎在空中缠斗，弗利莎就丢出气功炮，变成超级赛亚人，龟派气功，然后把弗利莎给炸光了。我们影片就是这样子这个是国中生做的作业了。好，那完成了以后，我们要存档，还没存档之前是写简报1你必须把它储存，按这一个储存档案按了以后你就先选浏览，那找到你的桌面，你看它预设是存在文件资料夹，但是文件资料夹你可能会找不到，所以我们就先放桌面。再来档案名称一样5个数字，5年甲班就写501，5年乙班就写502，5年丙班就写503，看你几号就写几号，像老师35号就写35，写完了按储存。原本的简报1档案名称已经变成50335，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安心的关掉。那你在你的桌面上就可以看到你刚才存完的这个档案，给它打开来看，确定都已经存好了。好，那再来就是要缴交你的作业。那我们缴交作业的方法在这里，课堂作业。好。这里有一个资讯课 PowerPoint 作业上传区，你就是有一个缴交作业的按钮，你就按了，然后选你桌面上的刚才那个完成的作品，就可以缴到这边来了。那老师因为是老师的界面，所以只能够看到谁有交谁没交，老师不能够自己交自己的作业，所以你如果完成的话，就代表你这个礼拜的学习进度有达到。记得如果交完作业，要把桌面上这些东西把它给删除，不然的话你会被爸爸妈妈骂确认交完的才删好，那以上就是这礼拜资讯课程的说明。